现在开始开会哦。我们今天是今天邀请各位出席院会交付本会审查之促进转型正义条例草案的第四场公听会。那因为我们在4月21日审查民进党党团所提的上述法案，就本条例规范内容，包括与其他的法律规范的竞合问题、立法目的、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的任务、组织职权与不当党产的保全等方面，在审查过程中，有委员提议应该要开公听会。那所以呢，我们在5月2号、5月4号、5月12号上午分别举行了三场公听会，总共邀请了40位专家学者。那我们这个是第四场公听会，是在前天，好，星期一，在本院的这个司法法制委员会做了这个决议，由我今天来召集举行第四场的公听会。那先感谢啊，这个各位我们邀请来的学者专家热心参与哦，这个让我们在立法的周全可以有更多的参考。好，我首先介绍出席的专家学者。我们现在到场的有3位，我照这个签到的顺序，第一位是文史工作者李真祥先生，第二位是台湾戒严时期政治受难者关怀协会蔡宽裕荣誉理事长，第三位是清平台基金会林庸生研究员。那么我们其他几位陆续到场，我们会依照这个到场的先后顺序来跟大家做介绍。好，公听会的提纲我们在第一场就已经宣读过，那么我就不再宣读。然后我要介绍列席的政府官员啊。好，我们介绍行政院的代表宋瑜霞副秘书长，欢迎。法务部法制司蔡立清检察官，司法院民事厅陈立林法官，财政部国有财产署陈美芳组长，国库署洪培明科长，教育部技职司刘玉秀科长，国民及学前教育署魏维祥科长，文化部人事处叶雪梅专门委员，国发会社会发展处张富林专门委员，国发会档案管理局档案征集组许长世副组长，应用服务组石璞副组长，内政部民政司刘立芳专门委员，地政司陈杰忠专门委员，合作及人民团体司筹备处陈家荣专门委员，总统府法规委员会罗美霞科长，国立中正纪念堂管理处林慧芳处长，国家人权博物馆筹备处王信惠副主任，国史馆何志林副馆长，监察院司法及预政委员会谢继珍组长，人事行政总处编组人力处陈雅玲检任视察，全序部法规司黄慧琴检任视察，国防部法律事务司人权保障处陈振龙上校，卫生福利部护理及健康照护司陈清梅检任计政，社会及家庭署李玉颖科长，行政院主计总处公务预算处陈信敏专门委员，原住民族委员会综合规划处董静芬专门委员，财团法人228事件纪念会廖继斌执行长。好，欢迎各位啊。那么我这个有说明一下我们公听会的发言规则啊。第一个，请学者专家及相关团体代表先发言。那么如果这个行政部门这个有学者有需要回应，那么在专家学者发言之后，那么我们欢迎这个行政部门啊来做回应跟说明。然后这个第一轮发言完之后，如果我们还有时间，或者是我们这个学者专家还想要做第二轮发言，我们就会开放第二轮发言哦。好，我们每一位的这个发言时间是10分钟啊，请各位尽量来控制时间。我们现在就开始啊，请学者专家来发言。那么我们补充介绍啊，刚刚到场的东华大学民族事务与发展学系陈张培伦教授，
好，我们现在邀请第一位李真祥先生发言，时间十分钟。各位前辈，各位贵宾哈，还有那个在座的那个各位先进，那个大家好，我今天先简单做一个发言哈，因为时间上有限，所以我尽快的把它讲完哈。那个，我现在我看过提纲，然后也看过一些相关资料。我发现哈，那个有一个地方，也许是我站在我的一个专业立场，或许可以帮忙补充的，就是我们的提问都是在问，就是说世界各国的一些经验可以给我们做什么参考。可是我是觉得说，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反问哈，台湾的一个人权侵害的这个经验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特色？从这个台湾的经验的特色去出发，来去制定一个符合台湾特色。就符合台湾的一个那个转型正义，我想可能是一个更可以考虑的方法哈。所以我现在先提出几点哈，就是说那个有几点的台湾特色。简单，第一个，28是屠杀，白色恐怖是审判，而且绝大部分是司法审判，军法审判，这是第一点台湾的特色。然后第二点呢，白色恐怖因为是审判为主，所以它的检审调机关，也就是法的机关扮演最重要的角色，这是第二点。然后第三点呢，白色恐怖它因为是审判为主，所以转型正义如果说做一个最起码的结果，就是一定要以国家的身份，对于这至少一两万件的政治案件要做一个总处理。我那个大家可以回想一下哈，陈菊市长当时对于高雄气爆，他在现场所讲的是什么话呢？他跟这一些他在现场喊话，他说：“你们的任务结束了，对这一些打火弟兄的，好像那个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清楚哈，就是那个可以听得到，你们的任务已经结束了。我想对于那个在白色恐怖所有的这个冤死者来讲的话，国家加罪他们的判断罪名哈，对于我们来讲，我们应该要给他一个做一个总结数，就是说你们国家对你们之前所受的判断罪名有没有做一个总交代，这是很重要的一点。然后那个，可是问题就是说，这些案件的内容和性质千差万别，要如何去抓一个基准，抓一个标准哈？这是我们在制定这个所有的条例哈，本身要好好思考的一点。然后另外就是说，28跟白色恐怖的杀害人数在第三世界国家算是比较少，或是比较居中的，可是它创下一个世界纪录，就是它的威严时代它持续最久，这个世界上没有一个国家它的威严的历史比台湾来的更久。那这会产生什么样的情况呢？威权年代的这个整个那个威权整个精神是渗透到台湾的每一个角落，而且渗透的非常彻底，所以它的共犯结构是全面性的，影响到现在，所以这是推动台湾转型正义最重要的一个潜在性威胁。这是第四个特色。那第五个特色就是说，台湾在转型正义做得太晚太晚了。我们以那个玻利维亚来讲，它在1982年就已经在做转型正义，我们晚了人家整整30几年哈。晚到白色恐怖的高峰，1950年代早期的受难者已经凋零到所剩无几。那1947年的28更不用谈。好，这是第五个特色。那第六个特色就是说，长达43年的白色恐怖受难情形是一个三层的同心圆，在内层是政治犯，在中层是那个没有受过审判，但是受过政治迫害，至少有6位数。然后还有就是那个外层是整个国家和整个人民。好，这是第六个特色。第七个特色就是说，白色恐怖政治犯，根据我的研究，外省人其实比本省人还要来得多，至少在他的一个所占的一个省那个比例来讲的话，族群比例的话，更远远超过外省人。所以他的族群压迫和阶级压迫的面向相当的复杂，甚至外省人内部也有明显的省级压迫，比如说他们对那个福建人就是蛮有很多政治案件都是福建籍哈。好，那我们这里面有根据这几个特色，我们现在来回复到我们在制定这个转型正义的各条例里面，我们要注意的几点。第一个，28是屠杀，白色恐怖是审判，那我们这里面是平复司法不法。可是问题是说，白色恐怖大部分的一个法律是军法，那我们要怎么去平复它？这是第一个问题。
那第二就是说，第二八六恐怖主要是以审判为主，它主要是法的机关，法的机关扮演最重要角色。可是我们现在回到一个根本的问题，大家都知道司法体系是威权，目前的台湾的司法体系还是威权时代的司法体系。马政府的司法倒退到1980年代对付反党外运动人士的司法 的情形哈。那这里面就有一个问题，一个有问题的司法体系如何来平复司法问题？一个威权时代的司法体系如何来解决威权时代的司法问题？好，这在那个拉丁美洲的时候就碰到这种情况。拉丁美洲它的那个它的很多的那种处理以前的军政府的那个人权压迫的时候，是用那个旧政府的司法的体系来处理的，所以它出现很多问题。我觉得这一点我们必须要参考人家的那个借鉴哈。然后第三个，白色恐怖的，它创下一个最长的一个纪元，就是世界纪录，就是威权年代的渗透性最强，所以这里面就会变成一个很重要的问题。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知道人人心中都有个警种，这个警种已经走去了吗？没有。我们以那个马政府来讲的话，那个时代是人人心中都有个国民党，好。然后那个，而且就我的观察，公务员会自行选择安全的距离，做安全的事，然后做事情的话，可能会做的七折八扣。表面上他有在做，可是实际上他有没有达到那个我们所设定的那个目标，这是一个问题。然后而且那个台湾人做事有一种潦草的心态，跟日本人跟德国人不太一样。那个就是说，而且还有一种和谐的心态，就是说啊，不要挑起太多的那种对立争端。这其实是目前围绕的转型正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盲点哈。好，那这里面就出现一个，我们在推行这些各种那个法律的时候，谁来执行，谁来监督，是不是如果还是以这旧政府的心态来执行这新的一个事务，转型正义的事务吗？这是要去思考的哈。然后还有那个新政府要如何带动，如何策划细节，还有就是。那个德国的转型正义给台湾一个最大的启示，其实就是一个字，就是做。德国的转型正义一直不停的在做，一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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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宣传，而且他是要做出一个品质，而不是喊口号，也不是做表面文章。好，这因为那个提纲里面有那个提到德国的转型正义对给台湾的，就是有比较德国转型正义。我看到各相关的文章，我觉得这一点最值得台湾参考。然后那个。还有就是，台湾转型正义做得太晚太晚了哈，所以这里面出现问题。如果说在司法上上诉重启调查的话，只能解决比较晚近的个案，比如说1970年代之后，1950年代白色恐怖高峰那时候的那个政治司法已经凋零无几了哈。你要怎么去处理个案调查？这是一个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好，那如何去评估这一块呢？其实这学者专家也有提出一些意见啊，那个。以吴志光教授来讲的话，他这也是给大家一个参考。可是当然这只是一个，还是有一些问题。吴志光他说，以德国经验来讲，处理纳税不法的裁判问题，由于拖延50年的背景，个案审查的可能性已经不存在，最后是直接以法律废弃所有的判决，直接以法律废弃所有的判决哈。然后那个吴志光也认为说，我们对1950年代白色恐怖应该也是做这样子。可是我觉得说还有商榷的必要啊。那这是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然后另外就是说，第六个特色，白色恐怖它最内层是政治犯，至少有16000人；中层是没有受过审判，但是受过政治迫害，最少有6位数。譬如说海外黑名单，或者说是台大哲学系事件。然后外层是整个国家和整个人民，是整个国家遭受扭曲，整个人民心里面有阴影。好，那这里面就遇到一个转型正义要处理的问题，你不能够只有处理内层部分，也就是说政治犯部分。以人权迫害来讲，政治犯人权迫害最严重，可是政治犯只占少数。再举一个例子，白色恐怖有很多隐性的那种死亡人口哈，他们不是被判死刑而死的，而是。很多政治犯的爸爸妈妈或阿公阿嬷，因为政治犯被抓了之后忧郁而死，或者他本来有生病，结果伤重而死，病情加重而死。好，那这些人的受害、受苦、受难，转型正义有没有要考虑做一个处理？好，这是另外一个我们在规划法律的时候我们要注意的一个细节。
然后那个还有就是白色恐怖的政治犯哈，就是说外省人的人数跟本省人的人数哈，其实以我的亲身的研究是相近，最少是相近，而且实际上我认为说应该是更多了哈。好，所以这里面就牵涉到问题，推动转型正义绝对不是台湾人在仇视外省人，而是站在整个国家的法那个角度，致力之弥补我们这一代的伤痛。所以哈，在做的时候不要怕，不要退缩，也不要怕批评，因为不要怕说是挑拨族群仇恨，该做就要做。谢谢。好，谢谢这个文史工作者李真祥先生跟大家介绍现在到场的本院委员哦，有我们司法法制委员会的尤美女委员、顾立雄委员。好，我们现在介绍第二位，请台湾戒严时期政治受难者关怀协会蔡宽裕荣誉理事长，然后我们请林庸生先生请准备。主席，各位前辈，发言人是台湾政治戒严时期政治受难者关怀协会蔡宽裕。那这个今天我是临时接到通知这个没有做什么准备但是呢，我就我个人这几年来从事这个追求转型正义的这个工作，就我个人的经验来谈，就理论上呢，或是法律上一些问题，就留给专家学者来谈。那首先我就说，在台湾转型正义已经站站为人民日常用语，只要涉及到过去二八以及白色恐怖的历史，受难者的赔偿或是补偿，不单党产的处理或是归还，相关这个遗址的成立、博物馆、纪念碑，这都是提到转型正义。其实呢，这个转型正义是多面向的，但是这个也是已经构成社会上的一个共识。过去转型正义之所以未能落实，主要的问题是在历经政治制度的转型之后，虽然台湾完成自由化、民主化的改革，对过去威权统治时代政府及相关组织以公权力侵犯这个人权的问题，又以国民党一党独大，这个集权这个遗失仍然存在，因此在历史上就成为政治制度有转型，但却是没有这个转型正义的状况。那到今天，这个好不容易，这个经过民意的这个表达，民众成为多数党，在本会期提出促进转型正义的条例草案。但是呢，这个在提出四个要项当中，这个这几项都是政治受难者多年来所追求的目标，这个也是转型正义基本上的一个要求。可是今天，论于这个在野的国民党败选之后不知检讨，
何以避人民的吐气的原因，且意味在宴会背国叫嚣，说什么是清算斗争撕裂族群，造成社会的对立。很遗憾的，在第一场听证会上，却有一些学者专家唱和这种论调。这个本人多年来在国家人民博物馆从事导览职工，也曾经遇到过外省老伯提出这些不要再提这个历史的疮疤啊，对于这个这样子会造成社会的这个族群的撕裂，但是我向他解说，这个是与族群无关，白色恐怖时期所有的族群都有被害者与参与加害者。依据补偿基金会统计数字，白色恐怖这个受害者，这个本省局占了54%，外省局占了46%。在人口占3%的外省局的族群，且有46%的被害者，这个侵害人权就是少数的统治阶层的罪行，却要这个多数的无辜的外省族群替他背负这个原罪，这个是不公平，还是不道德的。因此呢，在转型正义这个主要的许多的任务啊，要理清真相，追究历史的责任，这样才能避免族群的对立，达成社会的和解。这个最近发生这个数字之乱，有人趁机要挑动族群的对立，这种做法对台湾来讲并不是好现象啊。那在这边呢，这个我特别提到两个问题。这个第一个，刚刚李先生提到黑名单，这个是比遗落跟这个忘掉的一群人啊，这个在转型正义上，这些人也应该加以怎么样去弥补啊。那还有一个就是说，这个国安法第9条，过去在解除前夕，立法院通过了有国安法第9条，这个不许我们啊提出上诉做一个救济。但是呢，事过30年，这个会局顾立雄议员等人提出这个国安法这个第9条的问题，但是在我们政治说人者来讲，这一项对我们实际上没有说帮助。为什么？因为已经经过30年了，在司法诉讼上是当事人主义，我们这些人在10000多个人现在剩下无几了，不到20%。那我们这些人就没有那个时间或是机会进行诉讼，所以这一点我们要特别在转型正义条例当中要怎么去考虑处理这些问题啊。以上，谢谢。好，谢谢蔡宽裕荣誉理事长。
我们接下来邀请青平台基金会林庸生研究员，我们请陈张培伦教授准备。那么在林庸生先生发言之前，我补充介绍啊，现在到场的青年之爱文教基金会卢成新研究专员，还有中央研究院近代史研究所陈怡生教授。哎，我记得我第一次来的时候应该是四月初吧，结果我没想到一个四个公听会居然要两个月才能开完，这我倒是也是蛮讶异的。那当然，这中间肯定有人还是在进行一些阻扰的动作，但进行这些阻扰的动作，我想，那个是真的是无意之举，而且只会让自己显得更加颜面无光而已，就是说你死不认错这样。那因为我上次我来发言的时候，我就已经讲过了，整个转型正义现在不仅不是一个冷话题，甚至是一个冷饭虫草，它是一个现在整个国际上面最为热门的一个学科。我们讲说，你如果到看那个美国Wisconsin 的那个转型正义的那个研究中心，它收录的文献大概已经超过三千份文献了。那我们在讲联合国2004年跟2011年连续提出两份报告，所以我们大家都可以讲说，转型这个东西不仅不是在挑起所谓的什么旧伤口，或者是说在挖起什么我们的旧仇恨，而是只要这个东西一日不做的话，我想这整个我们讲说所有的台湾的民主的过程当中，它永远会欠缺一部分，欠缺的是什么部分呢？欠缺的是对真正民主跟法治这个价值的认同，跟对这个价值的，也就是自内化，就是说内心化。就好像我们这一次，刚刚有人提到所谓诉诸乱，你就诉诸之乱，你就知道，突然之间好像国民党又变成受害者，然后大家，我想骂那个洪女士的，不会只有是国民，那个民那个国民党的那个支持者，包括绿营支持者也一起加入进去。那我们想说，这整个的，其实它蕴含里面就是说，我们台湾人民对于实质，什么叫做实质的民主跟实质的法治的概念，它其实根本就没有深植在人心里面，所以它总是喜欢看着一个很表象的一个东西啊。然后你会看到，就是说，如果针对老农民的话，你如果认真去把真相把它挖掘出来，你就会发现，其实对老农民最大的加害者是国民党。结果他现在变成是老农民怎么样被害的代表人、代理人。那台湾的一般民众不会去深究这件事情，他只在乎那个由私人拍下来的那个很片段的那个影片就可以炒成这样子。但是对于有关转型正义这个议题，老实讲，台湾的民间讨论不多，那就是因为他常常被国民党所洗脑，就是说以前的事情不要再计较。但我们比较觉得比较奇怪的是，国民党老是叫我们莫忘南京大屠杀，但怎么样，莫提228大屠杀。那这个东西你就知道，是南京大屠杀发生的年代比228屠杀的年代还要久，但是我们不要忘了我们的国仇家恨，但是似乎对于228，我们就是应该进行原谅和解。那也就是因为这样的原因，所以到现在还没有任何一个，我们讲说有千千万万个被害人，但是你就是找不到一个加害人。那这个东西一定会造成一般人民对于什么叫做对的，就是说你这一辈子你曾经做过违反
民主法治基本价值的事情，也就是说你所曾经犯下的罪行的话，你这一辈子留下痕迹，你就不要想去怎么样，你就不要想去可以回避、逃避，甚至躲过。这也是整个转型正义最重要，也就是说它要彰显法治的精神，尤其是所谓实质法治果的精神，它必然会彻底的实施，而不会让任何一个人有侥幸的心理。不管他这个侥幸心理是出于我们讲说最常听到我们说基于上级命令，或者说我们讲说上级出下这个命令的人是出于自己的利益，或者是有些人也不过就是趁火打劫。不管怎么样，这些人的所有的恶行不能因为时间的经过然后就把它一笔勾销，一笔勾销的结果只会让这个社会觉得我犯下的错我不一定会需要去承担它。这就是转型正义的重要性，也就是为什么在近年来国际社会上非常重视转型正义的这件事的原因，也就是当你让做坏事的人逍遥法外，让他能够依然在做完坏事之后依然颐养天年，依然享有荣华富贵的话，你说这个社会，你说整个我们讲说地球也好，世界也好，你怎么样建立一个正确的正义观？那当没有一个正确的正义观的时候，这个社会我想它大约面临的是一个对于体系的不信任，体制的不信任，也就是大约是台湾目前的，就是你会讲说对司法人员体制上的不信任达到八成左右，我们讲说法官跟检察官，这其实是很严重的。就是说当我们以那个德国那个法社会学家鲁曼所讲的，当人民对于体制不信任到极点的时候，到最后就只有两条路，生或死。那所谓生或死，其实就是一个手段之下的革命，也就是他必须会采取革命，他必然会采取革命。所以说，对于国家的对于体制的信任这件事情，是转型正义所要达到的目标，而体制的信任又是我们整个社会存在的基础。如果没有这个东西的话，我想台湾随时很容易就因为一段小小的影片，它可以吵了十几天。我是无法想象那个私人的两个人的在私底下的纠纷可以吵了十几天。那我在这里要批评一下民进党，因为我不知道民进党是脑袋坏掉还是什么。第一个先行政院说先。他支持高雄市检察局来进行调查这个案子。再接下来呢，民进党中央再加码一次，说希望呢相关单位主动侦办。我要问他们，我想说，你们如果对这件事情那么在乎的话，请你们看一下，这叫告诉乃论罪。告诉乃论罪，刑法的告诉乃论罪意思就是说他的公共利益。最大的公共利益，不在于他的被告诉，而在于受害人是否觉得自己被侵犯。但我们不是，我们没有一个很清楚的法治观念的时候，居然可以掌握国家机器的人，然后叫警察要主动积极介入，然后检察官也要主动积极侦查介入，然后继续是怎么样劝说。包括李祥寿，我们讲积极劝说这个被害人去提起告诉。我想说，这是一个新送的政府吗？这是在耗送的政府吗？所以，我想这个都一这个其实表现出来的情况是一样的。也就是说，你没有真正的法治观念，你就不会把一件事情先从法律的角度来看。而是你先从一个政治性的斗争的角度来看，转型正义其实要实现的就是，我们不问政治的
不管是宗教上的、出于意识形态上的或种族上的意见不同，你都不得已、不可以进行破坏的行为。所以，我想，因为这公听会我之前也参加过，那呢遇到的很多的，我想是应该是比较属于一些那个国民党所推荐学者的那个讲话，那大约我都有那种感觉，好像在演穿越剧的样子，就说好像回到十九世纪的时候在谈一件事情。那我希望今天如果这个公听会要有任何意义的话，我们希望能够得到一个共识，说转型正义是台湾非走不可的路，否则它不只会造成台湾的民主倒退，甚至会造成台湾民主的崩溃。谢谢。好，谢谢青平台基金会的林庸生研究员。我们接下来邀请东华大学民族事务与发展学系陈张培伦教授。我们接下来要请卢成新研究专员，请准备。主席、各位委员、各机关以及社会各界代表，大家好。本人今天很荣幸能够受邀来参加这一场公听会，以下仅就讨论提纲当中有关原住民族转型正义议题的立法建议提出我的一些浅见啊。那么，任何一个新兴民主国家难免会面对尚未民主化之前各种历史伤害问题的解决问题啊、哦。那么，对于这些问题的解决，会是弥补伤害以及深化巩固民主必经之路啊、哦。但是，我们在要处理历史不正义之前呢，我们有必要先去厘清我们这个社会到底存在了哪一些历史不正义的类型。以台湾为例，或许我们可以参考美国人类学家邵士伯 John Shefford， 他对于台湾这块土地上在整个历史发展过程当中主要的行动者的这个分类啊、来做一个参照的指标。他指出，在整个台湾的历史发展过程当中，有三个主要的角色：国家就是政权，然后汉人族群，还有原住民族。那么换言之，在台湾的历史上面，一方面存在着统治政权啊，不管它叫做荷兰、西班牙、明政、清、日本还是中华民国，但是另外一方面呢，也有一群被统治的人群，而且在这些人群当中，主要区分来自于中国的汉人族群以及世居在这块土地上的原住民族。以此为准，好，以此分类为准，在台湾的历史上曾经发生过哪些历史不正义、哪些历史伤害呢？一方面啊，我们可以说是历来政权施之于被统治者的不当行为啊，无论这个被统治者是汉人族群还是原住民族啊，其实或多或少我们都曾经遭遇过统治政权的不当对待。但是另外一方面，则是汉人族群对于原住民族的生存压迫以及族群歧视。总之，我们总的来看啊，对汉人族群而言，他主要面对的历史伤害，主要是由统治政权所造成的，这也是一种历史不正义。但是对于原住民族而言，他所面对的这个历史伤害，则同时分别来自于统治政权以及汉人族群。也就是说，原住民族同时面对两种历史伤害。所以按照我前面的分析，其实存在我们这块土地上的历史伤害有三种。一种是统治者对汉人族群的，另外一种是统治者对原住民族的，另外一种是这个汉人族群对原住民族的。那我们以前面的这个归纳分析来检视目前执政党所提出的促转条例啊，那么以条例当中那个促转会预定处理的五大事项，以及我们对于威权时代违反自由宪政秩序各类事件的理解来看，促转条例，我老实说，似乎只是想要处理中华民国尚未民主化之前汉人族群，主要是汉人族群承受到的历史伤害。至于历来的统治政权专门针对原住民族所曾经做出来的不正义措施，以及这些不正义措施在当前国内体制内的延续性制度以及政策，比如文化同化、族群歧视、瓦解部落原来的政治经济组织、侵夺原住民族的土地自然资源，则似乎并不在矫正之列。此外，汉人族群对于原住民族所承施予的族群压迫
以及相应的和解动作，似乎也并没有被涵盖在促转条例所预定处理的这个事项当中。如此之安排，我必须坦白的说，很容易让原住民族心生遭受大小眼对待的感觉。原来，主流的汉人族群所曾遭遇过的历史伤害才是伤害，才会被认真处理。我们原住民族经历过的伤痛，则是可以被忽略放在一边的。坦白说，这对于蔡总统即将于今年8月1号对原住民族道歉的宣誓来看，格外讽刺。当然，目前执政党似乎想以在总统府设置所谓的原住民族转型正义委员会之类的单位来回应原住民族社会的质疑。如此之安排或许有其一定的意义，毕竟摆在总统府，它可能会有这种所谓的国与国关系的这个意涵，这个也是原住民族想要的。同时，摆在总统府的话呢，总统也可以以其政治高度协调国家行政、立法、司法部门，认真的去面对原住民族历史争议议题。但是，原住民族社会，从最近的舆论来看，原住民族社会对于此一安排其实还是保持着相当程度的疑虑。为什么呢？毕竟恢复原住民族历史正义的绝大多数议题，它涉及了行政院的各个部会，而不是只有原民会而已。但是依我国的体制，行政权其实并不在总统手上。再者，那么日前总统府所宣示的要设立这个所谓的原住民族转型正义委员会啊，其设立以及它的这个职权，其实也并没有明确的法源依据。因此，再怎么看啊，在总统府里面设所谓的原住民族转型正义委员会，势必只会是一个只具有咨询性质，而不具有实质政策决定权力的单位。如此一来，对照于促转条例，跟促转条例里面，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它所能够拥有的实质职权，两相对照之下，还是会令原住民族有这种好像被大小眼对待的感觉。那么，我是认为，无论是哪一个族群在历史上面所曾经遭受的这个伤痛，都是伤痛，理应获得公平平等的对待以及处理。那么我的建议是，在现有的促转条例草案架构之下，参酌时代力量版草案的精神，整合出一套同时能够处理前面我所讲的那三种历史不正义的转型正义条例版本。那么如此一来，才有可能避免原住民族在转型正义工程当中遭受会产生遭受不平等对待的感觉。当然，如果执政党认为三种当然我相信执政党一定会认为三种历史不正义都要处理，但是或许执政党会认为或许在当下我们采取分工的方式去处理它，也就是促转条例主要只处理其中一种，尤其是威权时代那么针对一般民众所出现的一些不当的一些对待不当的一些司法对待。那至于原住民族所遭遇到的两种历史伤害另行处理之，那么我认为这个策略其实也未尝不可但是如果执政党要采取此一策略的话呢，我认为必须要注意两件事情。第一，无论处理机制是设立在总统府里面还是在行政院里面当然我个人是比较推荐时代力量府院均设置相关机制的这样子的一种设计那么无论处理机制是设在府还是院无论他的这个组织或职权，我认为都应该要有明确的法源依据而不能够沦为只是一个咨询机关咨询单位第二，这一个处理机制其实应该就在我们现在讨论现行版本的促转条例草案的过程当中同时一并提出，如此一来才能够彰显国家同样重视原住民族历史正义的态度，这才是族群平等精神的展现。否则如果只是一直说好我们现在先处理某一类的那么历史不正义那原住民族所面对的两种历史不正义我们以后再另外处理那么一直不断地提出这个说辞，但是一方面却又让原住民族人看不到明确的未来，从而
我想应该会让我们族人产生被忽略、被抛弃的感觉。那么我必须说，这将会是对于原住民族的二度伤害。当然，或许有人会主张说，哎，我们的中央政府1996年就已经设置了原住民族委员会啊，2005年甚至通过了原住民族基本法。但是我必须坦白的说，在过去这10-20年当中，那么原住民族委员会并没有那样子的一个权力或权威啊，能够完全依据原住民族基本法要求所有其他的政府部会啊，那么完成所谓的原住民族的这个转型正义，势必一定要有府或者是院出面，而且以具体的法院依据所设置的这个单位来处理啊。以上是我的这个拙见，仅供参考，谢谢各位。好，谢谢这个陈张培伦教授。我们接下来要邀请的是卢晨昕研究专员，青年之爱文教基金会，欢迎。我们请陈医生教授，请准备。各位长官先进，大家好，我是青年之爱的卢晨昕。就是首先想要先回应一下刚刚那个陈张培伦教授，我对您的研究感到非常的尊敬，因为我觉得原住民族其实一直是台湾，就是他这个整个历史一直是台湾，是他的过程跟所受迫害的经验，是我们应该要一起正视跟面对的。我记得在埔里大开垦的时候，那时候就是他们有对当地的原住民进行屠杀，所以至今每12年埔里都会有一个所谓的大斋戒的一个月，那个月就是全镇吃素，来怀念他们以前所对原住民所做的这一些伤害，表示说他们也觉得这过去中存在的一些不正义，这些不正义是需要后面的人来认真的面对跟检视。今天会在这里跟大家分享这个转型正义相关的主题。我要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自己，这样，我是毕业于政治大学俄罗斯研究所，我所研究的题目刚好是捷克转型正义与进化法的研究，是捷克中东欧国家进行民主转型，转型正义对他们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手段。那因为这样的缘故，所以在亲民党团有协助做一些转型正义的研究。最后的时候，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现在30岁。大部分的在我这个年纪的青年并没有所谓经历戒严时期，可是我们面对现在这个转型正义，我们仍然有我们自己的看法跟他对转型正义的一个期待。首先我想要先说明一下转型正义，先来定义这个转型正义。转型正义其实在国际上并没有一定的学说，我相信在之前的研讨会的时候有很多的长官应该也讨论过，那基本上它可以被认为是一种典范的转移，就是我们以前认为的正义在至今来看已不再正义，在现在来看的正义对过去的平衡来看它可能也不是正义。简单的例子来讲，国际的转型正义可以分为很多种样态，大致可以分为两种，第一种是和平到战争到和平的转型，另外一种是集权到民主的转型。战争到和平的转型，我们所知道的就是所谓的种族屠杀，还有就是二战的纽伦堡大审。这个部分他要处理的案子，在刑事的案件会很多，因为敌跟我是容易区辨的。可是，在民主转型的过程当中，集权到民主的这个转型过程当中，其实它是非常模糊的，它的角色敌我甚至是不分的。所以，在这个部分，后共的研究就是在中东欧的民主转型中，非常可以体认出这个道理。所以我今天希望针对这个部分跟大家有多一点的一些研讨，也希望如果前辈我有什么疏漏的话，也不吝啬给我指教。所以转型正义它面对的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过去和未来，它如何在过去的某个时间点，因为发生了历史时刻的转变，我们现在要如何度过到未来。所以面向未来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这个未来是一个拥有正义的未来，是一个族群没有分裂的未来，是一个族群可以永续发展和谐发展的未来，这是转型正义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精神。所以我们来看转型正义，
转型正义发生的时机通常都是在某个时间的转换，譬如说纽伦堡大审，就二战结束的时候，或者是在种族政策开放的时候，或者是在后共解体解体的时候。可是我们现在的这个时间似乎不在这个历史时刻上，可是不在这个历史时刻上不代表我们并不能进行转型正义，因为有一些观念的转变，譬如说我们可能认为多元成家逐渐可以接受，这个观念的改变其实它就是一个小小的转型正义，我们对于过去的思考 跟现在所看到的已经有了不同的解释。我想要引一段就是前捷克总统哈维尔所说的话，他在1992年出版的公开信作品集里面，他曾经说过他个人对于转型正义的看法，他认为在集权体制下每一个人都是加害者也是受害者，是体系让所有的人都涉入其中，不同的位阶代表不同的涉入程度，所以没有人该承受无限的罪责，但也没有人应该完全的豁免。因为转型正义，特别是在集权转型的这个状况之下，我们 很多的时候在敌我不明，你曾经在那个社会中受过保护，你曾经在那个社会中给予支持，你可能是在结构环境之下，你可能是受害者，你也可能是加害者，你可能是告密者，你可能是国家机器的一环。在情境跟那样的时空当中，我们需要的是彼此的理解，跟对于未来去共同承受这一段的历史。我相信这样的论述是对我们这一辈青年，并没有参与所谓的戒严时的青年是有同样的感受。对于历史，我们愿意概括承受，那对于未来，我们希望国家社会是有一个很好的和平的发展。所以转型正义最重要做的事并不是清算，因为罪责不在某些人的身上，它是需要接受所有，将历史摊开来看。因为台湾如果现在要进行转型正义，我们所面临到一个很大的问题是，我们发现台湾似乎有拥有两种不同的历史，而这两种的历史是相互的互相表述，没有人知道到底真相是什么。当历史能够真正的被检视来看，大家才能够真正的相互理解，知道所有人在里面都是有难处，在所有里面都是有苦难。所以这个部分好像在之前也做过非常多的研究，可是我们一直没有一个很好的平台可以将这些事情就是正确的告诉大家，然后公平的告诉大家。我倒认为这是立法者在做转型正义的时候，特别是台湾现阶段能要做加深民主的时候，能够将这样的历史还原跟共同的呈现。在中东欧国家民主转型的过程当中，其实有一个非常有趣的氛围，那个氛围是，其实大部分的民众对于转型正义的要求其实不高，转型正义比较多的议题是在所谓的政治精英里面，这跟当时所发生的一些政治环境跟结构有相当大的关系。中东欧的民主转型国家的发展过程当中，惩罚性的做法很小，像是司法审判这一类的。许多前共党的领导者虽然在一开始的时候的确因为转型正义入狱，可是后来也都因基于人权的理由被释放，因为他们重视的并不是惩罚，而是希望能够了解过去的真相。以波兰的进化法为例，他们虽然也有进行这样的一个进化法，可是他们处罚的对象是你在别人调查这个历史的时候，你没有说出真相的人才会被处罚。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民主转型的转型正义，它应该是向前的，它应该是去了解这个社会到底是需要什么，站在这样的立场，用更宏观的角度来看待，这是我们现在政治精英的一个非常重要要注意的事情，因为现在所做的事情是可以奠定我们台湾国家未来的民主，但也可能埋下一个另一个伤害的种子。最后，我想要在这里跟大家就是分享一下，就是之前我跟一些同学们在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大家一样都认为说有很多的真相没有被理解，我们真的很希望这些真相可以浮现，我们希望转型正义这个议题是能够真正走向真正的正义。
转型正义，如果在这个施行的过程当中，有人感觉不正义，有人感觉他在这个转型正义中成了受害者，这个不是转型正义。所以我一点点浅见，希望供大家参考，谢谢。好，谢谢青年之爱文教基金会的卢成新研究专员。我们接下来邀请中央研究院近代史研究所陈怡生副研究员，陈怡生教授。段委员，还有各位委员，各位记者女士先生，很荣幸参加今天的公听会。那这一个转型正义啊，我们一般的定义啊，去 Google 就会发现，它是一个民主国家对过去独裁政府所为之什么什么什么来进行什么什么。那可见我们必须承认我们现在是民主的，然后呢，过去曾经有一段时间是独裁的。那么我们今天所谈的，其实又跟南非或者是说美国这个德国的这个纳粹屠杀又有所不同啊，因为纳粹党今天已经不在，可是今天要处理的呢，是包括过去威权统治的国民党呢，今天还是在的哈，而且是在国会里面也有相当的力量，所以它的困难度其实是不亚于这个其他的这些处理转型正义的国家。那今天我特别要提醒的就是说，我们台湾的处境要谈转型正义，要有一个所谓转型的何谓转型的认知哈。第一个就刚刚讲的威权到民主，这个可能比较容易理解。可是从那个外来到本土，这个呢，就有相当的人可能不接受或者不愿意理解啊。但是这个外来到本土呢，是包括这个李登辉总统他在1994年接受司马辽太郎访问的时候，他自己都说了，以一个中国国民党的主席，他会说国民党也是外来政权，就是说从这个学术上来研究，就是以中华民国体制这样的一个迁占国家也好，或者曾经是流亡政府也好，总之呢，它是一个外来的体制，它并不是在台湾本土所滋生出来有一个中华民国宪政体制。所以到今天为止呢，以一个民选的总统，以一个在野变成执政的民进党的总统来讲，他说中华民国是台湾，或者台湾是中华民国，其实就是想要去处理，去打破那个外来或者本土的问题。那么这个不应该只是一个口号或者意识形态的一个召唤，它要怎么样在法律在一个社会里面去实践呢？转型正义条例应该就是要做这种实践。换句话说呢，所谓威权到民主或者外来到本土呢，国民党不必把自己放在只是加害者。事实上从1988年解严87解严开始到2000年之间，国民党事实上也有12-13年的执政啊。在不论是白色恐怖的补偿，或者是228条例的处理，也都是在李登辉就是国民党主政的时期所为。所以说在这个威权到民主或者外来到本土的过程中，国民党应该去认养自己也有其中的一份功劳，而不必把这个变成一个完全对立的一个状况而来背个这个转型正义的进行。所以今天我如果回到这个转型正义条例的条文来看的话，我首先是觉得在措辞上可能要注意说，我们要处理的并不是对于威权统治时期违反自由民主宪政秩序之不法行为与结果然后才要处理。这个法或不法，你如果惩治判断条例或者减速毁的条例也是法，那么当初戒严时期根据这些东西所处理的这些政治犯，难道就是合法的吗？难道不是合法的吗？所以说我觉得这应该是说威权统治时期违反自由民主价值的不当行为的与结果就应该处理，而不是说他合不合法。比方说蒋介石他会去复判，会去把一些无期徒刑变成死刑去加刑，这当然是不适当的，可是他有没有不法？如果按照这个三军统帅那个按照复判的这种制度来看的话，他似乎也没有不法。所以说我们在处理那个转型正义的时候，对于威权时期的一些不当的法，你要说它合法或不合法，可能要注意。第二个可能一个困难就是说，
促转委员会的这九个委员哦，他要涵盖四大任务，那结果这里面的专长，有的是历史，有的是法律，有的是政治，有甚至会计、财税都要懂啊，要不然你怎么去处理党产？你怎么去处理什么威权象征、什么不义的遗址呢？那么这九个委员里面要涵盖四大领域，他的专长要怎么分布？而且呢，你除非幕僚非常的坚强，否则是力有未逮了。第二个就是说，他要经过立法院同意的一个独立机关。独立机关讲起来是好听啦，可是你如果像 NCC 那样子的一个立法院同意的过程，那就小病老会老地啦，哦，然后就要分配席次啦。我自己以前也参加过什么 NCC 委员的审查过程哈，三天两夜认真审查，大家看起来好像就事论事，最后就是表决，就政党实力的对决，哦，这个名额分配就是照委员的席次来。如果是这样所组成的一个促转委员会，是怎么来进行这个艰巨的任务，这个是可能要审慎的来考虑。当然以今天的这个条文来讲，我个人认为呢，在历史上已经可以创立了一些新的东西，比方说我们过去对于威权统治啦，什么authoritarianism 啊，威权这种东西呢，好像只有教科书政治学里面去讲，会去区别什么是 authoritative， 什么是 authority， 什么是 authoritarianism， 威权权威什么的不同。可是今天把它变成一个法律名词，就是从1945到1991呢，这个叫做威权统治时期。那事实上这里面也有一个方便，为了施行的方便所在，因为以前我们习惯讲的叫做戒严时期，这个很肯定，动员戡乱时期，这个也很确定。那你现在叫做威权统治时期呢，其实涵盖了228的那个1947那个阶段，以及1949那个陈诚所宣布的这个戒严，那甚至呢解严之后还有一段那个还没有废除动员抗战时期的这几年也把它纳进来，所以这里面是有创设了一些新的概念，不过这里面呢我说有所不足的，除了刚才讲的委员会的这个施行之外，就是说转型正义不是只有在消极的移除什么威权的象征啊，或者是保存不义的遗址，这个当然是重要。可是对于正面的反抗威权的一些台湾的精神或者典范，这里看不出来啊。我们今天有必须要感慨的，就是说，忠烈祠里面所供奉的，不是还有？主要还是这个什么黄花岗72烈士，那个跟台湾本地的历史是无关的英雄吗？那我们在台湾本地的英雄，你要远的话，到了1895的吴汤兴、汤少祖、江少祖，一直到这个战后的这些你要说廖文义，一直到1989的郑南榕，那谁来纪念？就是有民间的纪念了哈。那今天呢，却有什么南投、什么圣山呢？我也曾经去过那个地方。弯弯翘翘那个深青山拿来去纪念台湾英雄，然后呢，我们的这个忠烈祠这么样伟大的地方是纪念这个中国革命的英雄，这个难道威权促进转型正义条例不应该处理这个东西吗？所以除了消极的移除威权统治的象征啊，或者改名或者其他方式处置之外，这个第五条可不可以也加上那个反抗威权统治的人物事迹应该予以纪念或设立博物馆？那当然你可能今天不需要转型正义条例，你文化部或者教育部也有很多事情要做了。台湾的历史上的英雄或者是有一些精神的典范，各执政的县市应该要去注意啊。那你曾经出过什么重要的人物，你要怎么去立碑？我们如果去日本旅行的话，转几个街角就看到一个文学家，然后有他的一个碑剧牌剧啊，那对于他们一些政治人物以外的一些文学的一些其他的思想家、慈善家的这种人物的纪念，这个才是一个进步的社会啊所应该有的现象嘛。那我们今天除了说要把蒋介石的铜像把它移除啊，不必要的地方要把它移到大溪的这个公园等等的，可是对于我刚刚讲的这种正面的人物事迹呢，应该怎么样去鼓励地方政府，或者是排除一些法规的障碍啊，给他纪念或者设立博物馆啊，这是我个人觉得在思考这个转型正义条例的时候啊，我想作为执政的民进党，作为第一次的完全执政的一个台湾政党啊，因为
这是前所未有的机会啊，不是陈水扁时代的一个朝小野大的一个时代啊，应该把握这个机会，好好的把台湾的这个国家的格调，我们的社会的格调，把它提升到一个进步国家之林啊。以上，谢谢。好，谢谢陈医生教授。那么我们现在在场的这个学者专家都已经第一轮发言都已经结束了，那么行政部门包括行政院，包括国家人权博物馆筹备处、国家发展委员会档案管理局、国立中正纪念堂管理处都有书面报告，也都会列入这个记录，然后刊登公报。那么我要请问我们列席的这个行政部门有没有要做回应的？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要先开始要进入第二轮了。如果有各位要第二轮发言，或者是在场的本院的委员有要发言的，麻烦跟让主席台知道。我们现在到场的是司法法制委员会的周春明委员了。好，我想请问我们在场的各位有没有要再做第二轮发言的？行政部门有没有要回应的？哦，那么在场的委员有没有要发言？好，如果没有的话，我要跟大家报告。我们有一个这个协商的结论啊。我跟大家做一个说明啊，今天这个国民党党团跟民进党党团有做了一个协商的结论啊，针对司法法制委员会审查这个促转条例的进度啊，跟大家做一个说明。第一，本周三就是我们今天了，这个促转公听会照常举行啊，然后周四改排，就是把今天下午的人事行政总处的业务报告改到明天来举行。那么下周一，国民党的林维洲委员会在召开一次促转的公听会，然后下周三四，本来由林维洲委员所主持的司法法制委员会，那么改由民进党党团的这个由本人啊来召集，那么排审这个促转条例，就下个礼拜三、礼拜四这两天，本来由国民党党团、国民党的这个林维洲委员所主持的委员会，改由本人来主持，那么然后排促进转型正义条例的草案的审查。那么这个时间呢，下礼拜三、礼拜四林维洲委员的时间，我们以后啊会再跟他再兑换，会还给这个林维洲委员有两天的主持的时间。好，然后这个签名的是柯建铭、林德福跟林维洲。好，所以跟大家做一个说明。好，如果今天大家没有其他的，下午就没有，我们下午的这个人事行政总处的报告就改到明天。好，然后下礼拜一林维洲委员会再召开一次公听会，礼拜三、礼拜四由我来主持这个促转的这个条例的审查。好，跟大家做报告。好，请问各位还有要第二轮发言？如果没有的话，我就要做宣告。今天非常谢谢大家所提的建议，今天的发言就到此告一段落。所有的发言及书面意见均会列入记录，刊登立法院公报，并制作公听会报告，送交本院全体委员会及本日初列席人员参考。今天公听会到此结束，谢谢各位，现在散会。Thank you.